哇，真的是太刺激了！因为今天呢，奥运会的首金啊，就诞生在射击项目当中，所以呢，我自己专门找了这样的一个地方来感受一下。来，教练点评一下我今天成绩怎么样？对于一个射击新手来说，这个成绩非常棒了，已是经吗？非常不错了。看有几个十环哈。其实自己试过了之后啊，发现这项运动呢是看着好像挺容易，但是其实尝试起来有很多地方很有难度。比对。如说之前已经瞄得很准了，但是在射击的那一刹那，你的身体可能手还是会跟着晃动，还是会有偏差的。对，因为射击这项运动对一个人的体能方面要求还是比较高的，嗯。包括心理素质啊，也是有要求的。好啦，今天我的挑战完成啦，那也希望我们的中国选手们能够在奥运会上取得更多的好成绩，更多的突破自己，加油！加油！